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身后面的就是安124哈，它是现在是地表上最大的飞机哈，因为之前那个225已经不存在了哈，它现在准备从珠海机场这里直接回俄罗斯，等航展结束的时候再过来接那个苏-57哈。实际上，它那飞机上昨天它是卸了一个苏-57的飞机，它现在要回去了，现在开车了，等一下要走了哈。关注我们航展期间，我们每天会在这边跟你们拍视频啊、直播啊这样子。主要直播现场还是在航展馆里面哈。现在每天过来的飞机越来越多了，关注我们，锁定我们的账号，会给大家了解更多。因为有很多人是因为工作啊、个人原因没有办法来到现场，到时候看我们直播就可以了。现在124就开始离开了哈，大家看到这个机子还是很大的哈，太可惜了，那个N225 没有了， N225 还是一直都没有来过珠海的。其实哦，你们要有对比才知道这个机子很大的。它要航展结束之后再未来珠海的，到时候它就会要把那个苏-57就运回去。其实那个苏-57也没有必要回去啊，就直接卖给珠海或者卖给我们国家就是了嘛，不是卖给珠海啊，说错了。你看现在开始滑行了哈。等一下，它我们会在我们的头顶起飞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下面的轮子很多的，也是124第一次来珠海，真的非常的大。现在那个124起飞了哈，我们听一下它的声音，哇，太厉害了，看见。声音好大哇！大家没听到刚才那瞬间的声音？他现在要回俄罗斯了，大概7个小时之后再落地，时速飞行800到900公里之间。好，拜拜，航展之后见。